大家好，皇城苗野参赏，今儿个就不来那开场白了啊。首先看看这个最近挺热闹的俄罗斯扣飞机的事件。然后呢，我一查说这俄罗斯扣飞机啊，不是说最近才扣的，是去年就扣了，扣了一直不还嘛。说为啥呀？说全世界航空公司都对俄罗斯在那叫制裁嘛，然后也不飞航线了，对吧？也不知道是俄罗斯先扣的飞机，然后世界其他各国在扣俄罗斯飞机，还是世界各国先扣的俄罗斯飞机，然后俄罗斯再扣的世界各国飞机。这个没有仔细看，但就知道啊，确实是扣了飞机了。然后呢，就是好兄弟，好小弟，黄俄孝子，中国也扣了，说十几架，后来变成22架，后来又说变成他们60架飞机，也不给了。这时候呢，也不知道黄俄孝子们是怎么想的。你那是你爹呀，你亲爸爸呀，你亲爸爸把那飞机给你扣了不给你，然后你还怎么孝顺？我想真的想看看这帮黄俄孝子现在是什么嘴脸。然后还有人私信我说让我聊聊这个俄罗斯跟乌克兰战争的事儿，我不懂，这方面我是真不懂。什么有公投啊，乱七八糟的，不懂，确实不懂。但我就知道一点，是谁先从自己那地儿跨越自己的国境，打入别人国境的，这个事儿我懂，是他妈俄罗斯，对吧？这事儿全世界只要你是个人，你就能明白，对吧？人家是独立的国家，你也是一独立的国家，结果你开着装甲师堂过去了，那他妈叫什么？那叫什么事儿啊？那不叫入侵，还叫什么呀？我不明白。当然也有人解释说，那里边人民水深火热啊，什么俄罗斯过去是他妈救援去，轮着你救啊，轮得着你救啊。真正要是说水深火热了，那还有他妈联合国之类的呢，对不对？轮着你俄罗斯一个人救去，不明白。不明白为什么这帮黄俄教子能为这个一个战争贩子找这么多理由，也算是奇葩。这回呢，你看看扣你飞机，你哥爹怎么着？不还你怎么着？为啥不还啊？所有的飞机配件啊都他妈禁运了，你扣点飞机，然后从飞机上卸点零件还能用呢，就是这意思。他自己生产不了，也不知道这，反正我觉得啊，别说中国的这些飞机了，他扣的哪国的飞机，我估计都悬，都回不来。而且13号，美国大使馆对这个住在俄罗斯的那个美国公民发警告说，由于不确定因素，然后您在俄罗斯这个国家很有可能被就比如说遭到迫害呀，或者拘留啊，任用当地法律之类的东西制裁呀之类的话语，然后劝当地的旅游者或者居民尽早离开该国。美国大使馆是这么发通知了。从去年2月份开始吧，打仗的时候开始，到现在已经发了第3次警告了。这就是美国政府干的事儿。中国政府呢，前2天我也报了，这不是团游复活了，对吧？开辟的试点国家里边就有俄罗斯。您呀，要真不怕把这个团游变成团灭，你就去试试啊！不是都友好联邦吗？对吧？啃了你150多万还是160多万领土啊？去吧！你说你去海参崴看看，人说他妈什么海参崴？这叫弗拉迪沃斯托克，对吧？就是自古以来，弗拉迪沃斯托克自古以来都是俄罗斯的不可分割的领土。人家敢这么说，然后人家也敢这么做啊，人家就给弄走了。然后你猜中国这个，台湾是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有不可分割的领土？但凡对历史、真实历史有所了解的人都明白，你共产党跟国民党在大陆打仗，共产党赢了没毛病，国民党退回
退到这个台湾岛，人家一直就没失去这个台湾岛的控制权，而大陆这边呢，一直就没跨过那海峡，对不对？你甭说是有什么老美帮忙，甭管谁帮忙，你就是没跨过去，对不对？没跨过去，你怎么就能说这是不可分割的呢？所以说这个逻辑是很奇怪的。当然了，小时候上学的时候一直这么教育，台湾是什么不可分割，台湾是什么不可分割。现在我爸跟我有时候叫那个，就是聊天吵架还说呢，台湾就是不可分割的。我说怎么就不可分割了？就跟他细细的分析。我说哪怕啊，就这个五星高友旗、五星姨妈巾旗，在台湾岛上任何的一个建筑上，哪怕差1秒钟都算我输。我说您查去吧，差过1秒钟他没有啊。但是呢，老爷子就是犟，就跟你说那就是不可分割的。我说您行无所谓，他爱分割不分割，他妈不分割，最后回来也他妈不分我一点，对不对？1厘米他都不会分给我的啊，那都是他妈的上面人的事儿，跟咱们平民没关系。每次呢都基本聊这个台湾的事儿，都是不欢而散啊。所以说，你说俄罗斯它混吧，它是一个邪恶的国家吧，没错，它就是靠扩张。但是他们是真的比较硬的那种邪恶呀。你再看中国，叫嚣着说收复台湾，叫嚣70多年了，他也是邪恶，蔫怂蔫坏的邪恶。他那点邪恶呀，都用在自己人身上了。老百姓好管，老百姓太好糊弄了，随随便便几个新闻不就出来了？昨天就我看到的就俩新闻啊。美国俄亥俄州火车出轨啊，震惊，什么毒云漫天。然后今天又说俄罗斯，然后不归还17架客机之类的，然后归还希望渺茫。他为什么现在放这个消息啊？那还不是因为你这气球到处被人打吗？人发现我操，这不是一个气球啊，日本那儿也有啊，加拿大那儿也有，但是啊。日本跟加拿大那边那气球到底是不是啊？不知道，现在还不知道啊，没有仔细研究那新闻。但问题是，你到美国境内的这个气球可是真正就是啊，对不对？一开始不承认，后来就说是什么探空气球，这个你是再怎么掩饰也掩饰不下去了，对吧？你自己承认了，这是没辙。你要说死犟的就下去，打捞起来，现在不是记录了吗？打捞研究里边东西，看看到底是哪儿制造的，这不难啊，这可真不难啊，证明是你的。结果呢，两国关系那肯定是进一步僵化呀。所以说，为了转变这个老百姓对这个气球的这个方向的探究，我给你放点其他的消息吧。咱飞机在那儿被扣了10多架，一会儿告诉你10多架，一会儿告诉你20多架，让你慢慢猜去，琢磨去，吸引你注意力。然后呢，再弄一个那个美国，俄亥俄州出轨了，你看那个火车这个爆炸呀，这严重啊，又吸引一部分。然后呢，渐渐的这个老百姓对这个什么气球这东西就那么回事了。反正国内现在报道的也很少。然后呢，仨瓜俩枣再给你一弄，娱乐圈再来一个那个绯闻之类的，行，这事儿就过去了。中国老百姓就是这么的好糊弄，最好的老百姓绝对是中国老百姓，朝鲜的都不行，因为朝鲜的什么呀？朝鲜的是没有信息，就告诉你金胖子家是他妈宇宙第一的，他们电视台就那几个频道，你就能看这个，所以说他们已经被洗得彻底了。这不叫技术，真正技术的就是这中国。为啥？你老百姓看似能看到全世界的那叫信息，其实那都他妈是假象。自己以为自己比朝鲜牛逼，其实就那么回事啊。自己以为自己过得比朝鲜人民好，然后呢接受的消息比朝鲜人民多，这个绝对是你接触的多，但是多的里边都是局有
我在这边看的这些东西啊，你们是真看不着，对不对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我这是对观众们说，他们是真看不着，所以说，就通过这种事儿啊，咱们就能看出来，墙内真的没救了，真没救了。还等着说这次放开了以后能有什么改变？改变啥呀？基本国策不会改变的。宪法已经被那个细胞子改得支离破碎了。房市呢，现在也被弄得半死不拉活了。教育呢更别提，回家看看你们孩子，或者说看看你们外甥那些语文读本，你就知道那他妈有多恶心了。就说白了就是什么全面溃败，没有什么说可值得炫耀的啊。唯一啊，就是说国内发明的什么东西改变了世界的，我感觉还真有个东西改变了世界。它不是说改变了世界的什么东西，改变了世界的一个情况，而是改变了人们休闲娱乐的一种方式，就是抖音。抖音这东西真的是他妈太坑人了，因为它太能吸引人了，成瘾性太高。抖音、TikTok 就这种东西，它的流量的恐怖数据啊，是其他软件根本就无法比拟的。单手操作嘛，往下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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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东西对青少年的成长实在是没什么好事。为啥？青少年对这种东西的抗拒力啊，基本为零。一旦上手了，他就停不下来了。你想，青少年该干的是什么事？我看这边这个放学了以后，足球场上练习橄榄球的、打棒球的、踢足球的篮球打篮球的，要不然玩滑板的、玩轮滑的，什么都有。这才是孩子应该干的事啊，锻炼身体啊。你再看咱墙内的那些小鬼，一个看着这个手机，一会儿嘿嘿嘿乐乐，一会儿翻翻下边嘿嘿嘿又乐乐。这样的孩子长大了要能好，就算邪了，真的。眼睛坏了，颈椎坏了，甚至于腰椎也坏了。走在路上，你就觉得这人怎么跟楼了似的，小小的年纪他妈走路没走样的样，就觉得踢了他拉的那种感觉，一点都没有一种紧的感觉。这可是祖国未来的花朵呀，看着是未来花朵，这真的就成韭菜了，而且还挺软的韭菜，也就当人矿呗，对吧？只能这样。很多人还现在问说，现在出来到底怎么难？这个我以前的节目啊都说了，您只要是稍微用点心啊，看喵爷以前的节目，而且我都做好了那叫列表了，我是怎么出来的，出来费了多少劲，然后怎么出海关的，一步都有。您只要动您的小手看看啊，如果您实在不行，您看我这不是好100多个那个视频了吗？您把那个筛选改成时间最早发布的，从那儿往下捋，这不就行了吗？我都给您弄好那个列表了，您从播放列表里看，它也行。喵爷润学这里边所有的东西都已经弄得非常清楚了，就这样都有人懒的。你说，就通过Telegram朋友说，你就直接告诉我得了。真的，就这类的朋友，我劝您暂时先别出来。为什么？您一旦出来了，到美国，您要问的事多了去了，而且您所问的每一件事都要让您付出比较高的代价的，没人免费给您咨询这些东西。就比如说
到了这儿以后，联系谁谁谁，哎，我到美国了，去哪儿接我一趟呗？行啊，你出多少钱？啊，咱都认识啊，都朋友啊，我说您粉丝啊，怎么着的？不好意思，我如果说真的去接您了啊，我这边，比如说我上班了，我今天我就得务工一天，从这儿然后到机场，然后给您接回来，接完了以后，你去哪儿啊？啊，我还没找呢，自己找，我得自己找，你帮我找，啪又找，我帮你再找什么东西，砰，这又是钱。所有的这些东西你自己不研究，在这边都会变成代价，就会变成 dollar， 就是金钱的代价嘛。你耽误一个人越多的时间，咱也别说耽误，你占用别人时间越长，你所付出的代价越多，这个一点都不开玩笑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路是前人给你指出来了，这条路怎么走，那还得看自己最后怎么决定。你要真的想走清楚这条路，自己要做的功课还是挺多的，就包括说怎么租房啊之类的，我已经发了至少2期还是3期啊，关于租房的节目了。但是如果您连这个都不想去琢磨的话，那您就等着付出代价吧。说让我帮您找租房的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能帮您找。一天多少钱您给我，一天内我给您找，但是不保证能给您找着合适的。为什么？千人千面，我哪知道您的要求是什么样？而且这东西他妈得碰，不是说您到这儿了，正好您相中的那个区域的那个价格的，他就能找着，不是那么回事的，真的得碰的。所以说，自己动脑就能给你省越多的钱。你要么就是费脑，要么就是费钱。出国就这我目前能接触的就这2个，费脑费钱，这2条路我自己选。说我又不想费脑，我又不想费钱，那您就别出来了。美国这边要的是什么呀？人家要的是移民，移民里人最需要的什么呀？是人才。没有任何一个国家需要难民，对吧？这个大家都明白啊。换位思考一下，也就释然了。我再想想啊，还有什么？最近网友提的问题，基本上没有了。今天也还算行，录了2段，基本上把这2天积攒的一些小的一些网友给的小的问题啊，还有说这2天的所见所闻，跟大家也聊了聊，算是还可以吧。然后呢，过2天估计就该忙了啊，可能更新的不是那么勤快，但是呢，喵爷也尽量吧，尽量每天给大家至少更1期啊。然后呢，得嘞，那咱们就回头见吧，拜拜。